在日本举办演唱会，倪宁在台上唱歌失误，提早抢拍开唱，让 Winter 在一旁也瞳孔地震。Winter 还戳了一下腰，本来想提醒倪宁，但还是来不及。让麦也直呼倪宁真搞笑，队友都快笑死了。Winter 的表情好真实，倪宁叹了口气也好可爱，可见真的是开全麦唱现场的倪宁。粉丝推测应该是耳麦提示没有提示好，或是现场音乐太晚下，才造成倪宁抢拍开唱。不过演唱会失误就是变相的粉丝福利，大家就是想看这种小插曲。在倪宁之后的 Pass 卡莉娜，简直是忍笑接唱大挑战，喜剧之神又发威的一次，真的是太有趣了。